怎么样？我回来了，欢迎回来。还有阿迪，冷却。我还掰卡了，你的腿好不了哎、欸。对啊，我的腿断了。我现在走最，这已经是在跑步了，我也在跑步。怎么好像每次都是你，就是满地鲜血。断腿，满地都是你的血啊！残忍了，惨了，太坏了！啊，对我太坏了。没事，我们平安回来。回来了。我是被狗狗咬。啊！里面396块，什么烂地图？里面没有，里面还有东西啦。但我们，那刚刚它显示只有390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好烂的图。正常应该不会这样，应该它的模组有些神秘。神秘囚徒。哎、欸，里面一堆子弹。去个最。哎，可惜没。嗯？嗯？现在老师很坏，现在老师都会叫学生，打旁边的人，攻击朋友，攻击同学，旁边的朋友就没了。看来是。我闯进去。今天没传进去，可以用传的。我拿到一个这个，直接传到这么厉害的地方。哎嗨，感觉蛮近的哦。没错，我在肠道内了。这边都是往地道哎、欸，是有空气喇叭哎、欸，哎、欸，这里这里，嗯，哦嗨，这里是从、这边来的，对，这里是肠道。我看一下这边有没有什么那个出口之类的。好，那主要就是来肠道。哦，看完了。哎、欸，死路。哎、欸，又是假的那黄铜钟是不是？真的？还先打他吗？哎呦，不到子弹。那种右键扫不出来吗？哎、欸，是真的。你旁边有一只黄金小鸭。小鸭。我想说，我刚刚没印象有啊，想说直接对他开枪，气死。哎、欸，我刚刚走怎么那么宽呢、啊？这里真的。走一走好偏哦、啊！这太多路了吧？你讲好大的洞！哎、欸，我想给你看这个，这你知道吗？嗯，它掉到这边了。没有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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它真的可以走。你要蹲下来走。啊？然后我们就可以。它就有别的地方。这真的没问题吗？真的真的真的。这里这里这里。卡住了！小朋友死了吗？啊，空气不够。没有，他真的可以走。之前我跟泥皮都走成功。可以走，但是我要回去传他氧气量太低了。我这我中间卡住了，他的地铁设计真的很酷。他可能已经淹死了。阿皮。找不到出去的路，他真的可以、啊。我好像我知道，我跟在你后面，然后我们一起溺死了。那你有被卡住吗？还是因为我的鸡腿挡住你？我要出来的时候，对，超大的控制。真的，那地形问题，这地形沙不能怪我们。那怎么出去呢？哦，走这里，我想起来，我们先出去吧。太过分了。先把一些物资送回家。这地图怎么这么莫名？喂！
你在玩高高？跳起来可以看一下周遭的环境啊！哦，就是长巨人了。没错。哇，这个位置很尴尬。快走！你的脚好大。木木想飞，但那个不转弯。哦，玲玲看到我们了，他感受到我们在水里，看到我们两个卡在那边。No， 阿米。捡不起来吗？我拿不起来耶。问他，因为我们溺水浮肿吗？看看你拿不拿得起来。欸，他拿起你，他传送我，然后拿起你。啊，我看你拿巧克力怎么复活是我？对啊，我拿不起来巧克力嘞。巧克力，我赢在哪？怎么会这样？我看到我的尸体在地上了，可是 ，Oh no！ 显示 bug。那小尸体呢？巧克力，你去哪了？怎么会这样？有 bug。而且我怎么说？你去哪了？阿比啊，没事，阿比能活就好。对啊，我也看到你的尸体耶，怎么会这样？有两个我哎，他们的显示很神秘，是替身。我是阿比的替身。我只能说一命换一命了，真的是一命换一命。我回来了，花花。嗨，刚刚里面看到管家，我就吉雅，你可以的。我靠，那个弹跳的小怪物回来了，棒！阿乔回不来了，阿乔回不来了。哎，对啊，他们有没有看到怎样的我？阿乔，我传不回来。刚刚传回来，我跟巧克力，然后这个你把巧克力，那是我，你看你就看到那是我的尸体吗？还是你看到真的？为什么是巧克力？哦，那你可以拿起来。哦，是啊，看得到我。有了，巧克力，你回来了。是什么 bug？ 笑死！我看不到哎。想说你们拿着，我看着那个，看着你们拿着我，然后复活阿比。对啊，复活。对，你看他们是拿着你。哇，他们居然在吃巨人！看的是阿比耶，我看的是阿比。只有西亚看到我。真的？怎么会这样？阿就比，他变成一个罐罐。有那个耶。有，喂，好喂，好耶，哇，这边还有一个尸体，嗯，那你，对啊，不知道我是 bug 的，不知道，我这里看有一个尸体，我看到我的尸体在地上了，哇，我看到阿比的尸体在地上，还有一点时间，要不要最后直接冲了？我看到老师了，那大家最好要抱团，因为有管家。啊，这样子哦。没事，我有武器。抱团，活着回去。我来，躲在旁边。好。我有听到管家的那移动声。真的吗？那个嘚嘚嘚嘚。现在是6:25。哎，礼物，西亚去开。好，打开。可以啦，下。我没事，没事。叶比，叶比，我后面走掉了。哎，是一幅画。这里，这里，这里，叶比告诉我们路。谢谢叶比。然后你，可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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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是我们刚出来的地方吗？我不知道哎，你知道吗？我看一下。毕竟我是到的。好像不是，哎，这边有个灯，啊，管家，管家的声音，对，很近的，你看，我看到他了，真菜，管家，啊啊，蜂窝，蜜蜂，
什么声音？什么声音？虫，不要这样子，虫啊啊！巧克力，拜拜。活着，活着。嗯，我帮你带一颗。我丢闪光弹，也闪到我自己。说不定有闪到虫。现在倒了。但我还活着。我可以，我可以，我可以。啊、你遇到了什么？是什么？我想说我还可以。原来那是虫虫。你有看？那是虫虫哦。对。我想说他跑超快的，我想说那什么东西，赶快抢回来。我想说还可以再拼一下。但西亚没了，哦，西亚是真的没了，哦，我复活呀！西亚被虫虫吃了，没错啊！我还打那个管家拿到菜刀，哦，然后就被那个虫狂追。远方好像有狗，卡皮巴拉，卡皮巴拉，卡皮巴拉，还有十几发，卡皮巴拉，明明还在努力。哎，老师在这里。我不要，我不要上课。林好像在外面呢。嗯。然后卡皮巴拉走过来了。林在哪里？林林。用那个跳应该 OK。啊，林林。往前走，你在哪里？他在我们的右边。嗯，右边。快到了，哦，看到了。你林，快来得及哦！好强，好强！我回来了，我回来了。外面有卡皮巴拉，吓死我了。对，我都带着枪，想说快点保护。哦，我们很棒。我还带了一堆这个东西。哦，好多罐罐罐吗？这罐罐感觉就是一堆怪物的鸡腿，一堆鸡腿，应该可以够够了吧？我们成功回家了，回家。我们钱还有6900，今天花了很多钱。大家觉得这个模组如何？这个模组有点贵，有点怪怪的。平常过得太安逸了。价格的部分，我们是可以再把那个找到，把它装回来。哎，怪物有没有？还蛮嗨的嘛。那个爆炸哦，爆炸，他那个一法牵全全身啊，因为他的我之前没装，就是他连着好几个，他那个是水雷跟鲨鱼啊，还有那个什么虾子啊。嗯，小丑鱼好像也是，它好像是五六个怪物绑在一个模组。哦，但那个怪物加速我要拿掉，怪物加速太过分了。怪物加速真是很夸张哦。那我们可以技巧脱逃的都没了。哦，真的，我刚刚看想说，我刚刚想说什么怪可以跑这么快，因为根本看不到你们被什么怪追。枪弹要有啊，我们要有枪才好玩啊。对，我们没有遇到那个石像，它其实还有那个石像，那有点小复杂，所以我之前也没装。下次再努力，辛苦大家了。怎么了？辛苦了，看地口还在了解。白卡，还在白卡，掰两场吗？白卡 bug， 太痛苦了吧。下次再努力，辛苦啦！辛苦啦，辛苦哟！休息休息。晚安，晚安，晚安。好啦，不晓得大家觉得我们这一次的自闭公司时间如何呢？没有他模组弄上来，确实我们少了好多，所以整体游玩是顺的。那就是不知道我们到底是。室内的模组还是这种装饰模组卡到了，对，
但是不错玩，不错玩，也希望大家还会喜欢啦。大家喜欢我们才有机会多多来游玩。我们下次再会，大家，啵啵。